欢迎来到新兴消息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央视利剑造成者凭啥圈粉？赵丽颖演秘书接地气，真实还原农民造成传奇。在喧嚣的娱乐圈里，热度、话题、营销几乎成了衡量一部剧能否出圈的关键指标。然而，《造成者》这部由赵丽颖、黄晓明主演的现实题材剧，却反其道而行之，没有提前大规模宣传，也没有豪华的发布会和铺天盖地的热搜宣传，就这样空降定档，静悄悄地登上了央视黄金档。可没想到，观众的反应却异常热烈，弹幕区几乎被终于等到了这才是好剧的留言刷屏。这种闷声发大招的操作，在如今宣发内卷的影视圈，简直是清流。与其说他靠营销圈粉，不如说他凭实力、凭真诚、凭一股久违的烟火气，重新唤醒了观众对现实题材的热情。赵丽颖的转型之路，这几年走得格外坚定。从《知否知否》里的盛明兰，到《幸福到万家》的何幸福，再到如今《造成者》里的李秋平，她越来越喜欢演接地气、能代表普通人声音的角色。这次她扮演的李秋平是一名县委办公室秘书，穿着简单的白衬衫、深色裤子，扎着干净利落的马尾，连妆容都是极淡的生活妆。她不是天生自带光环的大女主，而是一个脚踏实地、怀揣理想的基层干部。剧中，李秋平面对的是一个濒临衰败的小镇粤海镇，资源匮乏，产业落后，年轻人外流，几乎是那个年代许多县镇的缩影。他看到问题，不是抱怨，而是主动请缨去参选镇党委书记，决心带领大家重新建设家乡。从秘书到书记，从做会议记录到亲自跑项目、拉投资、搞建设，这个角色的成长线被赵丽颖演得极为细腻。她在会议室里据理力争时的坚定眼神，在田间和村民谈心时的柔软语气，甚至在夜里一个人翻阅文件时的疲惫神态，都让人看到了一个真实、有血有肉的女性形象。不少观众感叹，赵丽颖终于演回了普通人。她不再是高高在上的光环女主，而是千千万万个奋斗在基层的普通女性的缩影。提到黄晓明，很多人第一反应是霸道总裁油腻台词，但在《造成者》里，他彻底颠覆了以往的形象。他饰演的郑德成是一个老派、务实、有担当的干部。初登场时，他对李秋平颇有偏见，认为一个女同志做不成建成这么大的项目。可随着剧情推进，两人在一次次挫折与合作中，逐渐成为彼此信任的搭档。郑德成不是完美无缺的理想干部，他也会犹豫，会生气，会在压力下妥协，但正是这种人性化的处理，让角色格外立体。黄晓明压掉了所有表演痕迹，一句咱们的城不是盖给别人看的，让不少观众泪目。更值得一提的是，他和赵丽颖的对手戏极具张力，两人从互相怀疑到并肩作战，情感不是男女情爱，而是一种建立在信念与使命上的战友之情。这种纯粹的合作关系，反倒更让人动容。如今的国产剧，滤镜过重几乎成了通病，镜头下人人皮肤发光，连农村背景都像偶像剧。但造成者反其道而行，摄影师坚持使用自然光拍摄，不加美颜，不加磨皮。赵丽颖的脸上能看到细微的笑纹，黄晓明的额角有风吹日晒的痕迹。村镇的黄土路、旧砖房、工地上的灰尘，全部原汁原味的呈现。导演说，我们不想拍一个理想中的城市建设，而是拍真实的造成。双引号。这种去偶像化的处理方式，反而拉近了观众与角色的距离。有人评论道，这剧一看就是真实的，不是演出来的。双引号。
除了2位主演造成者的配角阵容堪称演技天团。陈明昊饰演的老干部严书成是那种一出场就让人信服的角色，他话不多，但每一句都掷地有声。朱媛媛在剧中饰演李秋平的母亲，一个典型的中国式母亲，嘴上念叨着别瞎折腾，心里却在悄悄为女儿骄傲。朱媛媛的离世让很多观众在弹幕里写下朱老师一路走好。有人说，看着她在剧中温柔又坚毅的笑容，忍不住泪流满面。这部剧也成了她留给观众的最后一份礼物。每个配角都有独立的命运线，有坚持守在工地的老工程师，有为了家乡卖掉家产的青年创业者，也有在项目中牺牲的普通工人。他们共同构成了一幅群像一群平凡的人，凭着信念和韧劲，把荒滩变成了城市。很多观众一听主旋律就退避三舍，觉得这种剧太官宣、太模板化。但造成者不同，他有理想，但不说教；他有信念，但更有情感。剧情中并没有刻意拔高人物，而是坦率地展示了改革初期的复杂局面。建成项目不是一帆风顺的，村民的不理解，投资方的犹豫，干部间的意见不合，这些矛盾都被真实呈现。甚至连失误牺牲这种敏感话题，剧中也没有回避。比如有一场戏讲到因为赶工期导致安全事故，李秋平一个人坐在办公室里，面对责任与自责的双重压力，那段无声的镜头比任何台词都震撼。这就是造成者的力量。它告诉我们，城市的崛起不是一夜之间的奇迹，而是一群普通人在风雨里一点一滴垒起来的努力。造成者能登上央视黄金档，不仅因为题材正、利益高，更因为它真正拍出了时代精神。这部剧以改革开放初期的农民造成为原型，灵感来自多座南方滨海城市的发展史。那些当年拿着铁锹、推着独轮车的普通人，如今成了城市的奠基石。导演在采访中提到，我们拍的不是一个伟人建成史，而是普通人如何在历史的浪潮中留下痕迹。双引号。央视的点评里也写到，造成者让观众看到，在新时代的浪潮中，每一个普通劳动者的努力都值得被铭记。双引号。这种从人的角度出发的现实主义表达，正是近年来央视选剧的核心标准。它既有社会价值，也有艺术表达。自9月3日开播以来，造成者的豆瓣开分高达 8.6， 网友留言几乎一致，终于有一部不浮夸的剧了。有人说，这剧没有偶像包袱，没有假大空，看的就是一个个普通人怎么一点点去改变命运。还有观众写下，赵丽颖在这里不再是明星，而是你我身边那个认真做事的同事。双引号。比起那些靠滤镜堆砌的偶像剧，造成者的镜头语言更朴实，情感更真挚。每一个施工现场的细节，每一场干部会议的争论，都让人感受到真实的发展气息。这种真实感是许多现代剧所缺乏的。它不炫技，也不取巧，只是平静地讲述一段人与土地的关系，一段关于造梦的现实传奇。剧中有一句台词被无数观众截图转发，城市的高楼背后是一个个普通人的汗水与选择。双引号。这一句话道出了整部剧的核心。无论是李秋平的坚持，还是郑德成的担当，亦或是那些默默无闻的建设者，他们都不是为了功名，而是为了让下一代有一个更好的生活环境。看完造成者，很多观众都会在心里默默问自己，如果是我生在那个年代，敢不敢像他们一样为家乡去拼一座城？双引号。这不是一部造神的剧，而是一部造人的剧。它让观众重新理解了建设者的意义，他们不是历史书里高高在上的英雄，而是手上有茧、脚上有泥、心中有火的普通人。结语：赵丽颖的蜕变
也是现实题材的崛起。造成者之所以能被央视力荐、被观众喜爱，靠的不是噱头，而是踏实的内容和真诚的创作。赵丽颖用她的转型，证明了一个演员的价值不仅在于颜值，更在于她能否让角色活起来。黄晓明用沉稳的表演，重视了演员的初心。导演和编剧用对现实的尊重，让这部剧成为近年少见的现实主义佳作。当特效、滤镜、话题热搜充斥荧幕，造成者却选择了一条逆行的路，回归真实，回归人心。也许这才是国产剧最该有的模样，让人相信普通人也能创造奇迹。